空污伤肺、咳嗽、气喘、鼻过敏发作，中医清肺茶排出毒素，清肺火。空污袭台，红害拉警报，许多敏感族群开始出现咳嗽、气喘、鼻过敏、眼睛红等不适。尤其当极细悬浮微粒 PM2.5 入侵人体后，可说是在呼吸道根深蒂固沉积下来，并且进入毛细血管，甚至进入整个血液循环系统，分布到全身，造成血管、全身性发炎，例如引发心肌梗塞、中风等。中医师周宗翰表示，已经进入血液的 PM2.5 很难排出。中医所指的清肺是指清肺火、润肺燥，而非清除肺里的脏东西，只能提升肺部免疫力，不能净化肺部。所以建议仍然可透过所谓的清肺食物提升肺部免疫力，以及饮用清肺茶排除毒素、清肺火、润肺燥。没有最健康，只会更健康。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。